我们说全球经济呢，除了要担心黑天鹅，是不是也要担心绿天鹅呢？标普全球评级估测呢，在今年台湾的实质 GDP 成长率是1.5%，是5年最低的。其中影响一个很大的威胁呢，竟然是气候变迁。其实我们有听过一句话，以前都会说务农的人在看老天爷吃饭嘛，现在没想到制造业也要看老天爷吃饭。台湾的企业在2022年的时候，因为气候的变化，这个极端气候其实吃足了苦头。像是去年在年中的时候，长江流域有一个干旱的问题，那包括台湾也有出现干旱的问题，这其实都变成这个企业界他们在操盘供应链的整个物流上面有一个非常大的挑战。那我们可以从字卡上面可以看到，其实有一个让人家很忧心的点，就在于说，这个研究里面有提到，只有11% 的企业对于气候变迁有做出一些充足的准备。我们举一个例子好了，以台湾最大营收的公司6兆营收公司鸿海，他们现在就非常的积极在做这种资料资讯的采集，因为我们知道鸿海它其实在全球有非常多的工厂跟布局的点在布局，那每一个点呢，其实都是它的一个气候数据可以研究的资料。那当时鸿海的董事长刘扬伟在有一次普渡的时候，他也跟我们在当面在介绍说，他在说明说，鸿海其实在这件事情的作为上面，想要学像《黄帝内经》，就是预防要重于治疗，所以他希望用数据的分析的方式来做一个整体的规划，然后看出说供应链哪些地方出现了不对劲的状况，能不能预判？如果预判，我们可能把一些共用料或者是供应商临时赶快去做调度。那他也甚至说了，他说缺电其实没有缺水来的可怕，缺水才是最可怕的，因为你水力可以去发电，但是你有电却没有办法产生水，所以在水资源上面，这也是台湾最近的厂商像友达，它